2026年新北市长选战即马是提早起稿哦。除了民众党主席吴国昌宣布投入政局，台北市副市长李树川昨嘛表示无排斥有愿意承担。同款是那赢的新北市副市长刘和仁有意愿参选。如果到明年确实是要我承担，我想我也不会排斥，我也会承担。台北市副市长李树川19甲普通市同款参加台北市政府的市政会议，会后伊第一遍正面回应参选新北市长的问题。对民众党主席吴国昌也想要参选，李树川讲，一旦为国家做代志，拢是好代志。他刚这个宣布要参选新北市嘛，那原则上给他一点时间，让他去跑一跑。川博是一个德高望重的长辈，我觉得川博愿意一起为台北市来打拼，这个应该是很好的事情。同款拢要参选新北市长，双方互相化会。只是伫共一天心情可能无啥共，李树川有民调回扣，吴国昌是继续伫咧后壁立。根据上新的民调，吴国昌若对民进党新北市长的可能候选人，包括立委苏巧慧、民进党前秘书长林佑昌，吴国昌伫咧民调拢输因两个。因若李树川对立赢两个人的民调拢领先。另外，伫南亚的内部，李树川以31.6%赢刘和仁的4.2%。虽然还有超过60%的人无明确表态，不过若李树川出来选，赢面较大。那对我们新北市民来说，最重要的还是实实在在的做事，了解新北。我会持续延续侯市长的施政，全力以赴。伫李树川宣布参选了后，刘和仁过1点外钟也发声明，不过李树川讲，离选举还有1年外，袂当用这摆民调来判断。2026新北市长选战，南亚内部开始讨论争取，就看吴国昌后一步要安怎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